乙肝五项怎么看？如闻医生特邀专家丁向春，宁夏医科大学总医院感染疾病科主任医师。哪些情况下这个乙肝五项的化验单是正常的呢？那么乙肝病毒它是一个病原微生物，病原体，那它引起我们的机体产生一些免疫反应，那它就表现在我们的乙肝五项上面。那如果我们没有接触到这个乙肝病毒的情况下，那我们这个乙肝五项全部阴性，那它就是正常。那全部是阴性，它代表了什么？那就是我们没有免疫，也没有被感染。免疫状态指的是我们如果被乙肝病毒感染，或者是注射了乙肝疫苗以后产生了保护性抗体，就是我们的表面抗体阳性。一些表面抗体阳性的病人，我们认为这一类人也是正常的。只有那些乙肝表面抗原阳性的患者，我们认为他是一个乙肝感染者。当然我们乙肝病毒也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病原微生物，乙肝五项表面抗原阳性不代表没有乙肝病毒感染。我们还有一些隐匿性的乙肝病毒感染者，他的表面抗原是阴性的，可以表现为血中的 HBV DNA 阳性，但是我们乙肝全套，我们的乙肝五项也可能是全阴性，也可能是一个核心抗体阳性，也可能是一个表现出来一个表面抗体、异抗体、核心抗体阳性这样的一个情况。这一类情况都是非常罕见的，主要呢出现在那些病毒变异的患者。目前呢它也不是一个主要的一个流行感染趋势。因此呢我们对于一个乙肝五项正常与否的判断，要在看化验单的同时要咨询我们专业人士，要客观的去分析，看看病人除了乙肝五项的检查有没有其他的肝炎炎症指标的一些改变，转氨酶的升高，谷丙转氨酶 ALT 的升高等等的一些问题，它是否正常，要通过一个综合的因素去判断。